一切众生尽供养，帮助到我们如何良师托死离苦得乐，速证Homage to the blessed, noble, and perfectly enlightened one. Homage to the blessed, noble, and perfectly enlightened one. Namo Sarantho Sucheto Ye Lahuri Samyang Sanputo Se. Namo Sarantho Sucheto Ye Lahuri Samyang Sanputo Se.南无萨旦陀苏切陀耶阿拉和帝三藐三菩陀耶。The unsurpassed, profound, thorough, and wonderful Dharma in 100,000 million eons is difficult to encounter. Now that I'm able to see and hear, I will receive and maintain it. I vow to fathom the Dascom One's true and actual principles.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真实。诸佛菩萨、慧能大师、宣化大师，各位出家人，各位善知识，阿弥陀佛。No, that's the wrong person. Okay, you know what we mean. Hello, everyone. Today is.各位大家好，今天是几号来着？2023年4月7日，我们在保罗禅院继续讨论六祖坛经。我们现在在第57章幻灯篇。Thank you all for coming. 여러분모두와주셔서감사합니다谢谢各位来参加。Jump right into it. 바로뛰어들어봅시다那么我们直入正题。In the world of good and evil, attractiveness and ugliness, including hostility and friendliness, with face, with language which is offensive, critical, or argumentative,
You should treat it all as empty and have no thought of revenge and harming. 세간의 선악과 믿고 고음과 원수와 친한 이와 또 말로 주고받고 찌르고 속이고 다툴 때 于世间善恶好丑乃至冤之于亲，言语触刺欺争之时，并将为空，勿思丑害。所以六祖一开始就说，在这个世间。What is duality? 그여기서이원성이라는건무슨뜻이에요 Duality means that everything. 在这个两极的世间，그뜻은뭐냐면在这个是两极二元的意思，就是它一切都有一对，两个相互依赖着才能存在，一个的存在必须以另外一个为基础。Good, then 如果有善，那一定有恶。在我们的娑婆世界，有一些好人，这样一个事实，是因为有一些邪恶之人。那么我们就能够发现，这是一种平衡。有一些人有吸引力、有魅力，另外有一些人丑陋。有一些聪明的僧人，那么一定也有愚痴的僧人，好吗？如果还有愤怒的僧团的话，那么就会有很酷的女尼。我们的世界就是如此，世间之人迷惑之人只看一面，只看其中的一面。你们想过吗？这就好像是我们偏于一边，偏向一边，完全忽视并且不重视另外一边能够 提供平衡的另外一边，好吗？如果有所得，那一定有所失。所以特别是他指出，有一件事对我们来说很难去处理，有人造了恶，特别是去说出了触刺欺争，什么是触 offensive？ 他用的是什么意思？显然法师说我不知道这个中文字是什么。I don't know which Chinese character. I think it means you take a. 师傅说。A rose. 我想。And you whack me. 啊，把长米。如果你去一片这个玫瑰的灌木丛，玫瑰丛，你去抽打一下，你知道这个中文的意思是什么吗？刺。刺。你去触碰这个玫瑰丛，玫瑰的花丛，这个就是触刺。没有关系，这个是这样做是很疼痛的。那么这个刺是尖的，它会戳着你。心安法师说，我们把这个叫做语言，言语有刺，不叫玫瑰丛。这个语言伤人。我的弟子上周给我发短信说，
只有言语能够伤害我。And I find it so offensive. 난그게참기분이안좋아요。我觉得这一点呢，非常的让我受冒犯。Critical 在这里呢，还有一个词叫欺生。欺 is it really critical or 欺是 critical 吗？还是欺骗？欺负。We have some people who understand Chinese and it's so quiet. And, oh, I'm so. 我们在这里有人懂中文，他们很安静。I'm so full. 다들说我吃的太饱了。배부르다고이렇게그러네요。응？배가많이부른가봐。What's tea？응？什么是七？You cheat on somebody？七，显然法师说七就是你欺骗什么人。还是批评，还是指出？손을들어볼까요？七欺负，嗯。七是欺负。Not critical。不是批评。Derogatory， 它的意思是批评是，至少你还有一些价值。而 derogatory， 它指的是你没有任何价值，贬低，说你没有任何价值。Okay, and argumentative. So this is the sound. He's referring to the sound or the concept. Okay, what he's 初次吃蒸。七声这里指的是言语去发出的声音，触刺。Why is there a 触 here？ 为什么这里有一个触呢？师傅指。Looking bad in the dictionary instead of。在字典上这个字的意思是丑陋，看起来很难看。Okay, what I'm wondering right now is it. 没有关系，我现在。What is this mean here? 想看的是触，触是说中文的人这里来讲一讲。Touch， 触的意思是触摸。显然法师说，在字典上呢是指的是指出。Then why is it？ 师父说，那为什么？那什么样的语言能够触动你呢？触碰你呢？要触碰的话，是用手用脚。Is that really？ Is that one Chinese？ 好的，是有一个中国人。What's in the dictionary says it？显然法师说，在字典上指的是你通过碰。来违反他，冒犯他。Okay, I give up. I leave it to the Chinese people. 师父说，我放弃了，我把这个交给中国人。我不要和你这个韩国人来争论。See now the Chinese can't agree among themselves. 看到了吗？中国人之间他们也没有达成一致。他觉得是。是冲突的语言。True is not conflicting.
师父说处不是冲突，处是接触。Could it mean, could it mean encounter? 它是不是可以指的是接触碰上了？当你们 ，You Korean don't. Sorry, I'm talking to Chinese here. Is it? 当你们遭遇的时候，我现在和中国人在讲，抱歉，抱歉，我这样说听起来是有种族主义之嫌。我知道你们在试图帮助我。The 言语 when you get in touch with, when you encounter, 言语当你们遭遇的时候，你们觉得 to be derogatory, I don't know, 觉得这些语言呢是贬低 or chen is argumentative, 争是指的争论。 So true here is actually faced.在这里呢，处指的是面临。When not face, when encountering, 当碰上遭遇。Faces not necessary. They can stab you in the back. 遭遇的时候未必是面对，他们也可以从背后来戳你的刀子。当你遇上言语的时候 ，There you go.Encounter. Thank you. Okay. Isn't it wonderful we have Chinese people among ourselves? 中国 사람들이 있는 게 是不是很好？我们有说中文的人和我们在一起，但是呢，没有他们的帮助。So when we 当我们遇上遭遇上语言 ，which is hurtful, not offensive.这个语言呢，让我们觉得受到伤害。刺觉得是它穿透了你，让你出血。七呢，在这里是贬低的意思。中文非常的精确。问题在于英文。贬低呢，就是。看不起你，非常非常的冒犯你。争呢，就是用言语来起纷争。Can you change argumentative to quarrel? 吵架，你可以把 argumentative 改成 quarrelsome 吗？ Language which is hurtful. 상처낼수있는그런아픈말을할때Go ahead, YouTube. YouTube. Jane says it's also touch, encounter, offend, or be. Jane 说是触。Okay. And also has one meaning. 遭遇。Butting heads using antlers. 啊，这个。触犯、冒犯，还有就是动物用脚来打斗，相互遭遇。Okay. 西安法师说。冒犯也包括在里面了，包括在意思里了。Derogatory, 贬低的。Quarrelsome. Derogatory and quarrelsome. 不是 argumentative. No, it's no critical. Remove everything. 把这些都去掉，那不是。也不要用 critical. 단어를잘못선택했대요 Quarrelsome 인데 argumentative 라고했대요 Here's what he's saying that is very difficult. 在这里他说的是 deal with 很难处理的육조스님께서말하고있는겁니다情况 words that are hurtful 아프고언어가아프고 words that are derogatory.处刺 ，derogatory。贤恩法师说：“我不知道这个词，有没有人知道？”Why don't you just do a copy instead of trying to retype everything you can't type, you can't spell？ 如果你不能够拼出来的话，为什么不直接
copy 抄过来。Okay, so what happens is that I find it's really 我发helpful现，for me as well. 对我That is, 个人来说，that这is, 也是很个人的一种感受。words are hurtful because 有一些语言呢，very 是让人感觉受到difficult. 伤害的，因为有说话的人比较 people 尖刻，come at 这 you 很难 and 接 hurt 受。you intentionally. 当尖刻的人 Words 到走到你面前 来，very有 difficult. 意识的用他们的 Yes. 言语伤害你的时 Next 候，one 这是 is 很难处理 they look 的。down upon you. 那么还有一种呢，是他们看不起你，他们说：“嘿，你这个 Okay. Hey, 乞丐，shorty. 키 작은 사람 같은 거. 嘿，矮个儿的。Okay, that derogatory. That's very ” difficult 那么这个就 Okay. 是 And finally, quarrelsome. Someone comes over and pick a fight 次，with you. 最后呢 They want to respond 是 something. You争。cannot ignore. 有些人呢就想 Okay, 让你 so 和 here's the 他吵 problem. 架，If someone comes 你没有 over 办法。and you treat is empty when they are trying to hurt 如果 you 这样的人到你面 physically, 前来的时候，你可不可以把他看作是空？他们想来伤害你，他们想把你打倒。你的自我觉得非常受伤害，说他想你是在伤害我吗？Or are you 你trying to 是不是 pick 想 a 把我 fight with 打 me? 倒？还是你想和我 That's where the 打一 ego 架？jumps up and says,这个 How 时come I 候 don't 呢？like you? 自我就会跳进来说Okay, how could you? ”我不喜欢你，你怎么能这样My disciple says, ？”或者呢，我 Why 的 are you 弟子 so 会 hurtful? 说：“为什么你这么伤人呢 I didn't mean to. ？”我并不是这样的想法，我没有这样的意思。Okay, so the好 master 吗？says you should treat it all所those 以，words as 六祖说，empty, 并将为空。What does it mean? Treat the words as empty. 이런 것을 다 并将为空 empty라는 게 무슨 뜻인가요? 是什么意思？그게 무슨 뜻이에요? 무슨 것을 공하게 여기라는 게 무슨 뜻이죠? What are empty words? 어떤 게 什么공하게 是一些 words? 空 Meaning 话呢？meaningless. 뜻이 없다는 거, It's no 무의미하다는 거. substance. 空话是没有意 없다는 思，겁니다. 没有内 Meaning of 容。they're trying to hurt me. How can you take 意思是some他们 hurtful words as having no 试图 substance? 要伤害어떻게 我？그런 아픈 你怎말을 么듣고 会把这아무 种것도 없는 것처럼 有무의미하다는 伤害意义的말을 듣는 话게 가능한가요? 视作是空呢？아니요. She said 把 no. 它当做是空的呢？Yeah? 너무 어려워요. 对吗？至少它伤害你的耳朵，진짜 여기 진짜 确아파요. 实是 feel. 从아 物 귀가 理上来아파요. 说，你的耳朵 이렇게. Yeah, 受了 you're right. 伤。Sorry, it hurts your mind. 그러면 Oh, I can't do. 마음이 贬아파요. 低，贬低它伤害了你的 How 心。can you take it as empty? 그걸 어떻게 공하게 받아들일 수 你怎么있을까요? 能把它当做是空的呢？The reason I'm asking you 내가 is 이거 I'm 물어보는 curious 게 as to it really 我问 makes 你们 sense 的 to 原 you 因 or not. 是，我 Much 很 better 好 for奇，random is这 really literate, 是不是对你们来说 so有 using 道 these 理？very simple words 慧能大 can get 师他 you 基 and 本上 help 没 you 有 to 受过教 transform 育，what with you. 所以他用 I'm 非 curious 常 about 简单 this. 的语쓰기 言。사용하는데 那么我很好奇 여러분은 的 어떻게 쓸수就 있어요? 是 Does it work 你 for you to 们 say, you know, someone insults me and say, you, hey, 이거 뭐라고 shorty, 하면 hey, hey, 这样的 you, 语 so 言 ugly. 有共鸣吗？如果有人说 How 啊，你好矮 can you 呀，你 take 好 that as 丑啊。empty? 어떻게 你그걸 怎么能 empty 够把它 to 当做 be 是空呢？reasonable? 그게 这个合理吗？합리적이야? 맞아. I'm curious. 나는 我 궁금해. live 很好 alone 奇，and 我好 I've been 奇。insulted so many times that it 나는 didn't 학교 모욕 bother 많이 me. 당해서 这个并不能够困扰我，我被侮 Really 辱过很多 meaningless. 次了。여러분은 되게 합리적으로 느껴지나요? 但是这个是合道理的，有道理的。So quiet. 말이 없네요. I'm disappointed. 실망스러워요. 显 Okay, 法师说："好安静 Professor 啊，是不 Mina. 是我失望？"好，Mina 教授。Sorry, you're a professor of Buddhology, right?
OK， 你不是佛学教授对吗？那么我们还是朋友。아직우리친하죠그죠 If I try really hard, I can ignore. 如果我足够努力的话，尽力的话，那么我可以忽视。但是我觉得我不一定能做到。师父说我很高兴你举了手。从智力上讲，有没有可能把它当作是空呢？恰是如此，这就是我的问题。你说我把它当作是空的，我担心如果你们听到这一点，我想呢，你是在欺骗自己。你说不不不，这是空的。如果有人侮辱了你，说不，这些语言呢是空的，但是你内在呢又深受困扰，这是我担忧的。如果说你，那你可以说随我，虽然我感觉很难受，但是我把它当作是空的。如果你内在觉得很难受，那么它就不是空的。我需要向你们指出这一点，好吗？我们还在改进中。有人侮辱我，但是我不喜欢。我不知道你们的反应怎么样，我不喜欢，我恨那个人，所以我不能够把它当作是空。因此他在说的是，你们应该把它当作是空的。意思是说，你必须要努力达到这样一点，就是听到了就是空的。需要功夫。我们在这里不是说要愚弄自己，说慧能大师把它当作是空的，那么你就把它当作是空的，不是这样。他在这里说的是，听着，当有人侮辱了你，你的第一个反应是，有任何人，除非你是耳聋的，如果有人侮辱你的话，你就会说，你是空的吗？你说的话是空的吗？来来来，我向你们描述的就是这发生的情况。当有人侮辱我们的时候，你就会说，你为什么这样做呢？抱歉，你是被冒犯了吗？ Okay. So, here's what happens. 所以发生的是这样一个情况。当有人忽视了我们，或者批评了我们，或者跟我们争论，我们不喜欢，这是第一个反应，对吗？对还是不对？你不可能说有人说你好丑，你说啊是吗？我喜欢你，有人是这样吗？当然我不是这样的。我告诉你我如何反应，当有人侮辱我的时候，我不喜欢，我的第一反应是这样。但是嘞，我应该把它当作是空的，这是给我的教训，请不要错会了其中的意思。不要把它当作是，如果有人侮辱我的话，那它反正是空的，没有关系。不是的，如果你是这样的话，你永远达不到这一点，清楚吗？我们在这里讲的不是智力上愚弄我们自己，就像是宣化上人说的，如果有人侮辱你的话，你就把它当成听到了日文或者是希腊文，把它当作是日本话，这是欺骗我们自己，哄骗我们自己。这是我对于这种教导的问题。我以前呢觉得挺好的，挺了不起的。如果有人侮辱我，那么我就假装我不理解，假装它是希腊语。现在我意识到，如果我要是真实的话，有人侮辱我，那我应该感觉受到冒犯了，对吗？在我看来，假装它不是，这不是假装它不是侮辱，那这是自我欺骗，没有智慧，其中并没有智慧，好吗？宣化上人的弟子们，比如说 Anthony， 金林寺的 Anthony。Go ahead, attack me. 金林寺的摊坊，你们可以来攻击我，可以来侮辱我。
I will have handu with you. She's right there. 我会和你 handu， 她就在那里。Remember, be careful. You have to deal with Han later. 记得吗？小心啊！你们要和坎晚些时候，你们要和坎打交道。Yeah, either one of them 在 would do. 在前脚后面。李燕和韩他们两个都会反击的程度不同。好，请说吧。你们要捍卫你们的师父。阿弥陀佛，师父。当你听到那种话，把它当作是听到了日本话，我同意你的说法，我不喜欢这样的做法。No loyalty. Okay, Anthony. Anthony. 师父说并不忠诚。好 ，Anthony， 捍卫你的师父吧，捍卫你师父的荣誉吧。I know that you kind of portray. 我知道。Master Shen Hua as perhaps a mean person, but I think he can. 您觉得宣化上人是一个，是一个 ，repeat yourself， 尖刻的人。师父说：“你再说一遍，我受冒犯了。”我觉得你把宣化上人看作是一个尖刻的人，但是呢，你对他也有，你认为他也有非常体贴的一面。师父说：“再说一遍，你一定要确信。”非常确定地说出你的主张，不要左右摇摆。我受冒犯了，但是我不会把它当作是韩国话。我知道您有的时候觉得宣华上是一个尖刻的人，你有的时候也认为他是一个体贴的人。师父说这个体贴的意思在你和我在这儿是一个意思吗？回答的人说每个人有不同的，一个人有不同的 各种方面。师父说那你用英文来解释体贴是什么意思？回答的人说也许是，我猜如果我们冒犯了别人，那么在未来他们也会对你比较尖刻，这就是相互比较尖刻的意思。师父说你缺乏原创性。有没有别人？我以前觉得这些非常令人深刻，印象深刻。我假装我不明白，这是为孩子准备的。如果你这样教孩子，你并不能真正的向他们解释。但是在我看来，我感觉在被侮辱、被诽谤。被诽谤这么多年之后，被宣化上人的弟子侮辱诽谤这么多年之后，我承认每一次我都受了冒犯。我曾经考虑过要诉他们，这是第一反应，要让他们付出代价。但是感谢六祖，我现在学会了把它当作是空的。If you can do that,如果你能够做到，那就是修行，这是非常重要的。这就是修行的办法，你要承认你被冒犯了，你受伤害了。你要承认你受到了困扰，因为那是我们的感受。And then, 好吗？然后，一旦你在一念间里意识到，我想这是我认为应该得到的教训。当你意识到你要和它共存的时候，你就把它当成是空的。
同意还是不同意？ Here's what happened. I heard too many people. 在这里呢是发生的情况，我听说有太多的人读了六祖坛经，他们认为他们理解了，说当然呢可以把它当成是日本话、韩国话、希腊话，那么没有关系，只是忽视它。这并不是六祖教给你的法，你应该承认，你应该认识到你的烦恼。这种情况会发生在觉悟之人身上吗？觉悟之人应该是没有烦恼吗？我们可以这样问。为什么？为什么？有什么那么有趣的？你是开悟之人，你怎么能够有烦恼呢？ Should enlightened people be afflicted, huh? Shorty in San Jose? 是不是觉悟的人应该有烦恼呢？圣何塞的 Shorty 给他一个麦克风。Louis is so happy. Louis 非常开心。Yeah, in theory, we should not. 在理论上，我们不应该。I'm not asking about theory. 我问的不是理论。我在问你的情况 ，Shorty. I have lots of affliction, Master. 我有很多的烦恼，师傅。Lots of affliction. I'm talking about being called Shorty.我讲的不是，我在讨论的不是很多的烦恼，我想问的是被人称作是矮的矮个的，不要拐弯抹角的说话。 I'm okay when you call me shorty. 您叫我矮个子的时候，我觉得是可以的。There's no hope for this one. 我是希望也없네요这个人没希望了。我没有办法挑衅他。我没有办法激怒他。你在美国待了多久了？三年了？四年？有四年了。你超出了你原本应该待的时间，超出了一年。你们知道我的意思。好的，那么这是他背后的法，认识到你是有烦恼的，然后做一个选择。如果你烦恼，你要想仍然保持这个烦恼状态，那就意味着你成为了那个攻击你的人的受害者。如果你选择你还继续烦恼，有烦恼，那么你就被成为了这个攻击的受害者。如果你用这种方式来看，那么你就没有动机说我很难把它当成是空的。If you can't, because it still bothers you. 그게아직도여러분의번뇌롭게하면如果你做不到，因为它仍然困扰着你的话，那你就需要坐禅坐的久一点。如果你继续的话，他看起来今天更好了。我喜欢他的这个头发。서인이가좀더좋아보이네요 Okay. Never mind. Where was I? Anyway, so you. 我刚才讲到了什么？You recognize you're afflicted. 所以你意识到你是有烦恼的。You cannot empty treat it. 如果你不能够把它当作是空的，那么你还有工作需要做。你没有真正的智慧。Okay. 到目前为止还清楚吗？而且确定的是，不要有报仇或者是伤害的念头。Questions or comments? 여기사연마에있는사람 comment 있는有问题吗？有评论吗 ？This is important. This is what happens to us virtually weekly. 这很重要。对于我们来说，这基本上每个周、每天都在发生。有趣的是，一旦你选择
自己受到伤害，选择自己心生烦恼，那么你就会被陷在这里很久，卡在这里很久。维山寺，谢谢师父，我有一个问题。当你能够放下这些，那么这你对你对你你当有人对你很尖刻，你能够放下，那么你和你的佛性在一起是多么的接近。你现在用的是你的佛性呢，还是你离你很离你的佛性还很远？任何人能回答吗？有人能回答吗？如果你能放下的话，你离你的佛性有多么的接近？For Alex, very, very close. 对 Alex 来说非常非常接近了。Oh, look at him, he's so happy. Yeah, see? 看了吗？他非常的开心。看到了吗？ So easy to please him. 他跟我看到。That's what happened to Alex when you insult him. 这是 Alex 的情况。当你侮辱他，你伤害了他，你和他吵架纷争，他可以把这个空掉。当你表扬他的时候，他喜欢。You always ask the right question at the right time. You know that? Thank you. 你总是在正确的时间问出正确的问题，你知道吗？谢谢。好的。那么。你离佛性有多么的近，如果你能够空掉这些威胁，这些侮辱，还有非常好的赞美之语的时候，你离佛性有多么的近。显法，我今天要和你纷争吵架。How close are you?你离得有多么近？ I don't know. 不知道。你们知道吗？离得有多么近？ I don't know. 我不知道。Is it somewhere else? Anyone? How close? 有没有人知道？你离佛性有多么近？How close are you? Too far away. 너무멀대요显法是说太远了。That's very important. Hey, it's very. 这非常重要。The love and the liking, the tenderness is reaching out. Can you see that? 爱和喜爱这种趋势呢，正在蔓延开来。That's very good. Have the encouragement.这非常好。Okay. 不要忽视他，你拥抱他一下。当你把你的手臂环住他的时候，你就是我的掌上明珠。你必须要加强这一点。加强这一点，鼓励这一点，这非常重要。There you go. Some court, some sort of feedback. It's a good thing. 某一种的反馈是非常好的。你要温和的，温柔的。Don't hurt her. 温柔的，不要伤害她。Okay. So. 好的。So. 那么。Do not.Lower yourself, debase yourself by, I blame. 不要把自己放低。Or retaliation. 不要贬低自己，不要通过你要计划去复仇、去报复来贬低自己、放低自己，这是自然的。想报复是自然的，但是我们要记住，当这样你这样做的时候，你在贬低你自己。
你比这要好得多，这已经不再是要空掉的事情了。当你想复仇报复的时候，或是伤害的时候，你在贬低自己，你比这个要好太多了。我们都在学习要变得更好，而不是贬低自己，使自己贬值。这是和我们的道路截然相反的，请记住这一点。我们比这个要好的太多。这个时候呢，你吃亏，你就把它吞下去。你说，我要接纳这一点，你吞下它，我不会做任何伤害的事情，好吗？YouTube Diego says, Amitofo Master. Diego 说阿弥陀佛师父，这是不是一种执着，一直在思考你离这个有多近，是不是我们只要做就好了。谢谢师父。Well, each person is different. 师父说，每一个人是不同的。对，有一些人像 Alex 和 Morali 这样的人，他们想的很多，所以重要的是要恰当的喂养他们，这样的话他们就不会失去兴趣，好吗？Those two people is the Morali, this other person. I don't know the name, so I don't know his name. Yeah, Morali is behind him. Oh, Morali. Alex. Morali 就在他背后。저두분원래생각하기좋아요 Alex 在前面 ，Morali 在后面。그래흥미를잃지않는데요 Okay, we move on. Okay. 다음으로가好的，我们继续。59. In every thought, do not think of former states.If past, present, and future thoughts succeed one another without interruption, it is bondage. 念念之中不思前进，若前念、今念、后念，念念相续不断，名为地缚。Okay. 60. In every thought, 第六十。Do not think of former states.念念之中不思前进。What is former states? 前进是什么 ？State here is a jargon. 在这里，进是一个佛教的术语。It is one of the few words you need to understand. 这是为数不多的你们应该明白的意思，明白它意思的词。进，什么是进？静是什么 ？What does it refer to？ 它指什么？第二号。In simple terms, state. 简单的说，静是指的一种新的境界，新的状态。不思前进就是不要思念、思考、思虑念头的前进，意思是有人刚刚侮辱了你，你受到了冒犯，这是一种心境。你需要做的就是不要去思考，不要再思考那样一个境界了，心境了，有帮助吗？很简单，禅修，精神的修行，它不是关乎理论的。Alex 刚才说，你告诉我，我离佛境有多近？佛性有多近？佛性它是一个移动的目标，对于你来说，这个目标很近，因为我喜欢你。有些时候，好吗？但是它是一个移动的目标，有的时候你离得近，有的时候你离得远。
这样有道理吗 ？Alex, you have this somehow you have this. Alex, Alex, this fixation. 从某种程度上说，你有这样的一种执念，认为事情是静态的，但是事情常常在变化，时时在变化，像是好，比如说你的感情，你对你的太太、你的儿女们的感受、感情。整体一般指的，一般而言指的感情。有的时候你感觉想吃 kimchi， 有的时候想吃别的。Is it clear？ 清楚吗 ？You still too focused. You and Murali. 你仍然，你和后面的 Murali 仍然过于专注于知识。집중하고있어요 Okay.It's a fixation. 好吗？这是一种。Just don't be so attached to knowledge. 知识에너무집착하지 okay. 마십시오。So in any 这是一种。Do not think of former states, meaning don't think of 非常的执着，不要这么执着。Doesn't matter. 그러니까아무문제가아니에요。念念之中不思前进。过去已经过去了，你赢了。超级乐透 Never mind.、Okay. 这样是非常好的 没关系好的好的你可以考虑未来你买什么虽然法师说这也没有帮助好吗不要去考虑过去不思前进特别是要努力去避免你的心中的烦恼在我看来呢这样的教导有点过于的抽象它应该更为的现实应该更契合我们内在发生的情况我们有烦恼心生烦恼在我们的心中有烦恼随着我们继续向前呢在未来它还会困扰我们基本上当你有烦恼的时候你把它放下你把它扔掉就是这样不要保持在受伤害和被侮辱的状态下不要停留在那里不要停留在烦恼中完全不要Any questions or comments? 大家有问题吗？有评论吗？ Okay. 我们是在进展中的，我们在进步中。若前念、今念、后念，念念相续不断，名为继父。So what does it mean, past, present, and future thoughts?那么这里的前念、后念、心念、念念相续是什么意思 ？Practically, you think of something happened already. 实际上，实际的说，如果你考虑想到了以前发生的事情和现在正在发生的事情，我好高兴啊！那就是现念。哦、oh, ，我准备要结婚，还会有生小孩儿，这是，这是后念，不要这样做，有帮助吗？如果你不断的思考过去、现在和将来，这指的是你不断的思考，时时刻刻的思考。我想他讲的表达的方式过于文学了。我想这样说，不要思考了，想的太多了，因为这就是发生的情况。你考虑过去，考虑现在，考虑未来，思考，思考，思考，念念相续不断，不断的思考，不停，不停歇。这就是系缚。What kind of bondage are we talking about? 我们现在讲到的是什么样的系缚呢 ？Kindness not good for you. Doesn't matter. You bonded to you bound. 这种是不好的，对你不好的。You bound to your job. You bound to 这些系缚可以是你的家人，你的。
配偶、你的孩子们、你的工作。11:09 PM in Shanghai, and 昨天我发现有些在有些地方，在汉城，在上海有人工作到9点11点，这是戏服。It's incredible how hard you work here.你们努力工作的程度不可思议。I work on the weekend alone. I complain already. I said, "My God, you know." 我只是在周末工作，我已经在抱怨了。你们知道我每周要讲多少小时的法吗？45小时，基本上就是9小时，更接近于9小时。是的，9小时。然后我已经在抱怨了。而有一天呢，每一天呢，你们都9个小时，超过9个小时，我感觉惭愧了。我们应该找一份工作。你们是不是对自己也感到惭愧呢？我对你们的看法是印象非常深刻。你们努力工作。Master doesn't know how the Korean news, right? 59 hour thing. What's 59? 韩国人 teachers. What's going on? The new government. 每周工作59个小时。How many hours? 69. 韩国的政府规定了，公司可以让每一周让人们每周工作69个小时。师傅说，没有加班费吗？贤安法师说。他们师傅说，我以前让我的工作人员每周工作40个小时，他们抱怨了，然后政府来干预，要让我付了加班费。美国人太弱了，太弱了，我受不了了。YouTube 的问题。瑞问师父，对于一个问题，观想或者忏悔是属于思前念吗？师父说，这是一个好问题，你们怎么想？你们怎么看？你们怎么想？不断的去思考你过去的罪过，希望忏悔，这是好事情吗？这是不是违反了刚才说的前念、今念、后念？好问题。有没有人能回答？贤法师说，我也有同样的问题。师父说，他先说的，你不能够来邀功。You say, do you have class? You say, nice question. 师父说，如果你有品位的话，你应该说好问题。你们完全没有品位。任何人，你们怎么想？大家，这是非常好的问题。你们在说法，这个很大的乐趣。你们注意到了吗？我是在拖延时间。你们怎么想？这是戏服吗 ？Yes, vegetable. 好，蔬菜。Repenting is about recognize what I did in a wrong way, but not self-blaming. 我认为忏悔是意识到我做错了，不是自我责备。自我责备是戏服，而忏悔呢是把它放下。师父说你扭曲了他的意思。简单是说抱歉，我忘了。참에서떨어뜨린거는좀다르다이렇게얘기했더니저사람이얘기하는걸꺾어서얘기하는거래요그아니래요 He's saying what Ray is saying is that he lied. Ray 说的是
他向他的女朋友说了谎，他感觉非常的惭愧。那么这是好事还是不好？ I'm setting you up. You see? 我把你放进了陷阱，看到了吗？ She bit immediately. 他说我不是好事，瞧他一下子就上钩了。信念是信念了他的女朋友，而不是在于他说谎。那是不好的吗？是的，不好。这是虚弱的，这是软弱的。Anyone else? 还有其他人吗？ Good question. Okay, that is bondage. 很好的问题。那是系缚，因为按照定义，如果你念念不断的思考。Your offenses, your repentance, 你过去的罪恶、罪过、你的忏悔、你感觉惭愧，说我做错了，我毁了我的生活，我要忏悔。这就是系缚，但是，这必然是不好的吗？你对于你的配偶的系缚是不好的吗？皇后 careful， 小心。I think that sometimes it gives a good chance to 皇后说，我觉得有的时候这给我们很好的机会，能够自我发展。스스로발전시키는데어쨌든도움이됩니다 So yeah, I should treat it as my 我把应该把它当做是我的修行。No, she's traveling. She's traveling. Yeah, she doesn't listen. She's not listening to the. 她不听，她的太太不听。But they could tell her. 但是别人可以告诉她呀。Some of them really.他们有些人确实是什么都说的。韩国的男生太天真了。Good bondage. 这是好的戏伴。明白了吗？这是法式为养，这是好的戏缚。有的时候你不可以太直接。好吗？所以回答是，是，它是系缚，但是它有的时候是好的系缚，这是一件好事，因为这是修行的本性性质，你需要有这样一种念念不忘，一种着迷，就像你参话头，你。着迷于一个念头，我可不可以问我自己，为什么以一个念头，零念头可以吗？太慢了 ，YouTube。Diego says, repenting is like. Diego 说， you recognize your affliction. 忏悔就像你刚才解释的，你意识到你的烦恼，然后你。忏悔，你把它当作是空的。如果不这样做的话，就是系缚。Jane 说，在我忏悔之后呢，我可以放下，所以它是一件好事。You agree, Master? 贤介 ，Do you agree with that? Those two comments? 贤介法师，你同意这两个评论吗？这两个人的评论吗？师父，我还没有做完翻译呢。贤元法师说：“第一个问题，你同意还是不同意 ？”Who agrees with the first statement？ 有没有人同意第一个表态？第一个回答？여러분이그렇지않다면그것이억매임입니다두번째제인은참회한후에여러분이떨어뜨릴수있으면그거는좋은일입니다 What's the first statement? There are two of them.
第一个人的表述是什么来着？有两个人，第一个是什么？ Diego 说，忏悔就像你刚才解释的，你认识到你的烦恼，你忏悔它，然后把它当作是空的。如果不这样做的话，那么就是地缚。师父说，那你们同意吗？Anyone else? You agree or disagree? Agree. 其他人同意还是不同意？同意。还有别人吗？同意。我们可不可以举手？谁同意？谁不同意？谁不在意？ God is so sad. You're all such characters. Yes, Wei Meng. 太让人悲伤了，你们都是这样的有个性的人。韦山寺师父，我有一个问题，在这个部分，第四普贤行愿本，普贤行愿第四个是忏悔业障，在这里讲到念念相续无有间断，无有疲厌，他是说每天晚上要日夜不停的忏悔，那么在这里呢又说念念相续不断，是细盼，这是不是又和普贤行愿品相反了呢？That's a Chinese translate for you. 那你可以让一个中国人来为你翻译。好，开车慢的那个人，开车慢的人来了。Hey, he found you, huh? 他发现了你哈。This girl likes to drive. He drives so slow. 这个女孩很喜欢开车，她就开得好慢。여기앞에자리남았는데이앞쪽으로오게하면안될까 Chinese translate for him, for her. 中国人为他翻译一下。Which part? The fourth vow of universal worthy. 第普贤行愿的第四愿。No, no one. Okay, well, you can't translate. 没有人。I'm not Chinese. 那么我不会提供帮助的，我不是中国人。There's a difference between bondage versus single-mindedness. 그얽매이와한생각一心不乱다른일입니다 What is the difference? 有差别，差别是什么？일심하고얽매임은뭐가다를까요 Bondage here refers to.系缚在这里指的是你对于自己没有控制，好吗？你没有办法，你如此烦恼，你一直在想，在因此呢，这个叫做系缚，你成为了你的念头的奴隶，而一心不乱，一心一意。是你有控制，你说我就在这里呢，考虑这一件事情，不考虑过去、未来，只是一件事情，就是现在。谁在念诵佛名？一心不乱，一心一意。
他和在禅的训练中，你训练你自己，一心不乱，那么会发生好的事情。实际上，如果你不小心的话，也会发生坏的事情。一心不乱，目标就是一心不乱。幸福指的是。 你受了烦恼，那么这个烦恼呢，把你拉着离你的佛性越来越远。你吃了午饭了吗？吃了一点。我们还有很多可以给你们吃。YouTube。边太说，幸福是指的。 我们仍然对于我们的念头有知觉，所以呢，我们仍然在用我们的思维心来考虑。师傅说，对于第一个问题的回答是，我同意 Diego 的话吗？我不确定，我同意，因为要把它当做是空的，就像是我对于早先的表述有一些教导有问题，这能够误导人。 我更担忧的是，像你们这样的人 ，Alex 和 Morali 说，反正是空的，我一直在听到，学者也讲，诺成老师也讲，他总归是空的，但是呢，没有人解释空是什么意思，小心，不是你们想的那样。 所以呢，我慎重，我非常审慎。我不同意 Diego， 但是呢，我也不愿意不同意他，因为 Diego 是一个好人。好吗？第二个问题怎么样，贤介法师？Jane 说，在我忏悔之后，我可以放下他，所以这是好事。 你同意吗，师父说？你同意吗？贤介法师，如果忏悔能够帮助他放下的话，那看起来是一件好事。师父说，看起来是一件好事，他非常非常的谨慎。从什么时候开始，因为你常常被打？ 就变得更审慎了，慎重了，慎重了。你是准备再打我吗？非常有意思。You agree with him? 你同意他的说法吗？他说看起来是一件好事。You agree? 你同意吗？ Is that really what happened? 是真的情况是这样吗？你们忏悔，有没有人参加过大悲忏？有没有人想要忏悔的东西？在你们忏悔之后，你们能够放下它吗？你能够把它放下吗？ It doesn't seem to be the case, Master Xianjie. 看起来不是这样的情况啊，贤介法师。 You have to listen carefully. You have to listen critically. You can't just. 你要非常仔细的听，你要有批判的听。你不能够只是因为他有道理就同意，他实际上不是。 并没有发生在你身上，我们在学习。我喜欢你，我需要你们向自对自己诚实。你不需要去取悦他们，不需要取悦你的邻居，你需要看看你自己，我是不是这个样子？这是意义所在。六祖说，你们应该是这个样子。那么你要问自己，我是这样吗？ No. Can't drop it that easily. The only way 不是你不是那么容易就放下的，唯一一个你在忏悔之后能够放下的是，它被解决掉了，被抹掉了。如果不是这样的话，那你要不断的去忏悔，然后直到你能够把它放下。所以呢，这是我们每个月在做的，而且我们。 自己每天都在做，因为我们知道不是那么容易放下的。
she forgot to change. Okay, we have 10 more minutes. 好的. 10분 남았네요. 我们还有十分钟. Not to dwell in dharmas from thought to thought is to be free from bondage. That is to take no dwelling as the basis. 모든 법에 대하여 생각 생각이 머무르지 않으면 곧 얽매임이 없는 것이다. 이것이 곧 무주로서 근본을 삼는 것이니라. 62 commentary. 62페이지 강설. 62. So he's equating. He's saying that. 그가 말하는. 所以呢, 他在把 做一个等同. 他说. Okay. 刚才他说到不要注语法. 现在. 여러분이 집에. Dwell under a tree. 나무에 살죠. 你住是住在哪儿呢? 住在你的家里, 住在树下. 住在旅馆里, dwell in Airbnb. Airbnb 가서 지내고, yeah. 住在 Airbnb. On a boat. 爱彼迎. 보트에서 사는 거 내 꿈이. 住在船上, 这是我的梦想. 길을 갑니다. Okay. 扬帆远行. Dwell. 好吗? 머무르지 않으면. 如果你不住, in dharma, those things from thought to thought. 不住于这些东西的法上. 念念不住, 그러면 곧 얽매임이 없는 것이다. 既无复也. 一周之前我说过, 无住是没有需求. 和这里有什么不同吗? Is it different? 이게 차이가 있나요? 这个和当时这个和现在今天的这个有不同吗? Yes, it is. 예, 다른 겁니다. Oh, I'm so sad. 슬픈 일이에요. You're so polite. 我好 feelings. 여러분은 너무 예의가 발라서 나의 我好难受啊. 你很 礼貌, 你不愿意伤害我的感情. 我给你们的是一个不住的例子. 在这里, 他讲的是 念念不住, 从念头到念头, 你没有任何执着, 那么你就是完全自由的了。 那么还要警醒自己, 特别是像Diego, Alex和Morali 这样的人, 不要有这种自我欺骗。 当你用你的智力的时候, 实际上 远远不止于此, 这不是自我欺骗, 自我愚弄。 但是呢, 到目前为止, 我们记住这里的原则, 在一个非常简单的层面上, 不要想的太多, 不要想的太多, 为什么你们不断的想了这么多呢? 有什么那么重要? 你不断的思考, 思考, 思考。 慧能法师的教导 是更类似于理论性的, 实际上的应用非常简单, 不要这么着迷, 不要想的这么多, 就像Alex, 不要试图去理解这么多, Morali, 不要为任何人找到, 不要去为任何的事情找到正当的理由, 为什么所有的事情一定要有道理呢? 因为有的时候当它没有道理的时候, 才是更有乐趣, 不是吗? 如果要时时刻刻都那么有道理的话, 生活就太无趣了, 对吗? 如果在你的人生中, 你总是觉得要有道理, 我要做好事情, 不敢做错事, 那你就是地球上最无趣的一个人了，对吗？ 韩国人没有任何的幽默感。我在开玩笑。我可不可以告诉你我在午餐上的玩笑？我坐下来，我说，在我观察大家吃饭 一段时间之后，五分钟之后说，我有一个新的理论。
他们说是什么？我说我知道为什么。我知道在这里韩国人，当他们吃饭的时候，他们不把碗端起来，不把碗或者是盘端起来。所以当我到这里来的时候，他们也告诉我，师傅，你不能够把碗端起来。但是有一个人说，法师可以把碗端起来，在家人不可以。有一个理论，为什么韩国人告诉我不要把碗端起来，我仍然把我的碗端起来，为什么？Yes, she likes it. And then I said, 他喜欢这样。然后我说 picking up a bowl is unrealistic. 出家人不能够把碗端起来，这个原则呢是不现实的。考虑一下，你假设一下，你和一堆乞丐一起吃饭，然后你把你的碗放下来，你觉得会怎么发生什么呢？他们会从你的碗里拿吃的。所以呢，你把你的碗拿到离自己很近的地方。我这样做了呢，没有人笑。我觉得太孤独了。Who has fun? Because it's a silly 所有的这些僧人，只有一个僧人觉得这很有意思，因为探讨这样的事情呢很愚蠢。You like it too much. 你们喜欢他，喜欢的太厉害了。So I said, if I had to go, I would go take my spoon. 所以我说 my chopsticks. 如果我要做的话，我就可以把我的筷子、我的碗拿起来。有的时候你只要放松，享受乐趣就好了，不一定非要有道理。Alex Morali 说，这个对我来说没有道理。所以呢，这就是他至今单身的原因。Yeah. Okay. So that's no dwelling. Okay. 是的，是的，这是不住。Okay. 2 o'clock. 明白了吗？ Thank you all very much. 好的。两点了，我们今天就到这里，谢谢。